那个，上一次上课我们主要讲到几个重点哦。第一个的话，我们就是讲到有关那个猜数字游戏的那个这个程式的优化哈、哦。那当然呢，程式写完之后了哈、哦，其实会遇到比较多的问题，就是说程式跑起来的效率不好，或者是说，程式看起来哈、哦、很冗长，要不然就是程式很多地方重复了哈、哦。那当然。上次猜数字游戏哦，基本上主要是我们 input 的部分哦，总共会有三行一样的。那当然你就有必要哦，把那个程式放在，就是假设哈、哦，如果可以简化，只要一行，那只要一行的话呢，那这一行应该放在哪里哦？恐怕就是要思考的点哦。当然啦、啊，当然程式刚开始哦，是先求有再求好了哈、哦，就是说如果你假设。程式当然你还不太会写的话，当然哦，你先把程式写出来 ，run 没问题哦，基本上当然就符合第一阶段。那当然第二阶段就是要把那个程式尽可能把它做优化的动作了哈、哦。那我们基本上的话，我的习惯哦，就是会把那个 input 放在那个就是while一冒号下方 ，OK， 就是反正呢不外乎就是说哈、哦。如果你今天假如一个逻辑，希望哈、哦、让这个程式不断的去输入资料的话，那基本上我的习惯是放在那个 while 回圈的下一行，或者 for 回圈的下一行了。当然这个慢慢哈、哦、可以把它变成一个固定的 SOP 哈、哦。那再来的话呢哈、哦，后面当然我们猜数游戏部分啊、哦，它预设的逻辑是让使用者哈、哦、可以无限制的去。猜那个数字 ，OK。但是呢，将来哈、哦，如果你希望严格一点的话，是不是可以把那个猜数字游戏部分哦，是不是能够让它只能够猜三次 ？OK， 也就是说、哦、假设我们把逻辑做个变化 ，OK。那当然这个地方呢，我要该怎么去修改这个程式哦？那这个部分也蛮重要的哈、哦，因为。while回圈的话，基本上、哦、比较常被用到的就是，它的那个什么呢？它的那个次数没有限制、哦、所以我们 while回圈嘛，前面有讲到那个第三个单元里面、哦、当然这个如果没有限制的话呢，那你用 while回圈、哦、可是如果说你有次数限制的话，基本上、哦、还是要考虑用那个所谓的 for 回圈。那只是说 for 回圈呢，我们应该怎么做？做这个修改 ，OK 哈、哦，那改哪个地方，这个才是重点。所以哦，这个的话呢，我们是把它放在第20页的地方哈、哦。所以如果假如你对上一次上课讲的部分呢、哦、不是那么清楚的话哈、哦，可以那个稍微再回顾一下哈、哦。OK， 那基本上大概改一个地方，就是把 while i 冒号哈、哦、改成 for i in range。OK， 那关键的地方就是这个 range 啦、哦、那其实呢，你 for 回圈里面的 range、哦、就是你会执行的次数。OK， 那你如果说将来、哦、你希望跑三次嘛，反正就一二三。OK、哦、那第三到了，它就离开啊、这个回圈的。那只是说呢，如果你希望、哦、在最后一次、哦、假如说它还没有猜对的话，那你当然如果希望给它一个叙述、哦你猜错了，然后呢答案是多少，比如说你贴心一点的、啊、当然如果你不加这个叙述啊，其实程式也可以 run， 只是说会让使用者感觉怪怪的，为什么你程式跑完了那什么状况也都没有，到底我是对还是错你也不告诉我、哦、所以呢如果我希望呢最后假设他猜错了、哦、而且只能猜三次的话，那你可以在这个程式里面呢、啊、加一个逻辑判断。那、啊、这个逻辑判断相对会复杂一些就、啊、就是说如果他已经猜了第三次而且他也猜错的话、哦、猜错就是不等于啦 OK， 那当然我们可以在那个 if 的里面再增加一个 if 的叙述 OK、哦、那这个方法一啦、哦、方法二的话就是除了用 for 回圈、哦、之外呢，如果你不想改 for 回圈呢，你可以一样用那个 while 回圈，只是说呢你 while 回圈里面、哦、需要增加一个那个计数的部分、哦、那这边的话关键就是先产生一个 C 的变数，那底下的话呢就是让它 C 等于 C 加1、哦、OK， 或者 C 等于 C 加1你也可以写成 C 加等于1啦、哦、OK， 那只是说一般习惯还是写成 C 等于 C 加1、哦、然后一样嘛、哦、如果它的那个次数、哦、
大于等于3的话啊，那就跟他讲说啊，你答错了，答案应该是多少？好，也顺便把他的 RND 这个乱数结果告诉他。那只是说最后呢，还是需要一个 break 好，让这个程式离开。好啊，这个是上个礼拜我们讲到的一个变化题了哈。啊，其他还有讲一个 MANS CAI 跟猜拳哈，所以上次其实讲了蛮多题。啊，再来就是讲到有关那个证照考试的102题 ，OK。那所以哈，今天的话呢，基本上我们会再来看那个104题哈，所以待会请各位呢再开启那个4题104哈。那102部分的话，比较特别的部分就是那个里面会用到一个叫 format 的一个方法 ，OK 好。那 format 非常重要哦，因为理论上后面应该也蛮多地方会用到 format。也就如果你不会用 format 的话，很多资料的格式哈，你是无法做出来啊题目要的结果，有点像 Excel 里面的那个格式设定格式化条件呐。OK， 那当然只是说，因为在 Python 里面哈，你必须用 format 来完成。好 ，OK， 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哈，请各位先把那个104这一题先打开好了啊。那104的部分的话，所以待会请各位一样哦，开启那个我们云端白板里面的那个证照考试哦。所以反正呢，我们一到前四次的相关资料都在云端白板，好，云端白板里面。那之后的上课的那个我们证照考试的题目哈，都会放在也是云端上面的那个 Python 3的那个证照考试里面。OK 哈，那因为现在 Python 的证照我相对起来它一直出一些新的啦，而且其重要性蛮高。我发现现在很多公司齁都还蛮重视就是员工有这项专业技能的。也就是说有这项专业技能的话，当然相对对于你将来齁，无论是在就业机会上面，或者是说你的升迁啊，或者是说以后其他的机会齁，相对的会好很多啦齁。OK。而且像现在大数据分析啊，跟 AI 人工智慧啦，哈，机器学习、深度学等等的哈，其实慢慢这种效应越来越明显，而且只会越来越多，不会越来越少。OK， 当然了，如果你有相关程式的观念或背景的话，哈，相对于你在处理资料上面哦，也会比其他人哦来得更加有效率。观念上面我想就会相对的是差蛮多的，因为很多人我发现哦，没有观念的人真的就一直土法炼钢做起事来啊，感觉真的完全好像还停留在那个上个世代的那个工具使用观念。那如果你有新观念的话，你会发现哇，很多时候真的很快就可以把一些事情快速完成。当然不是说只是透过 Python 啊，我是建议就是你可以多工具的叫做协同应用啊，像比如说我还有另外一个课程是从 Excel VBA 到 Python， 那实际上就是说两者间哈工具可以互相的混用啊。OK， 不是说谁代替谁，谁取代谁，而是说哈你可以互相工具互相搭配。当然在 Python 里面一样可以去处理 Excel 的东西啦哈，只是说这个可能就后续还需要用到一些外部的一些套件哦才有办法完成哈。那我们这个另外题目部分的话哈，是在那个就是云端上面的 Python 3的证照考试好第一。那今天的话一样，我们第一类，另外的话解答我是把它放在这上面，有1到5类的解答哈。所以假如说你想要参考那个我提供的答案的话啊，也许你可以再开启那个答案稍微看一下了啊。不过建议是哈，如果可以的话，自己把程式稍微 key 一下。那上一次上课的话，其实哈，这个问题哈，这一题问题的话，基本上主要就是这个考你就是输入哈，输入4个资料，然后得到2种不同的输出结果，一种是靠右对齐，一种是靠左对齐。OK 哈啊，你会发现啊，这边就是它的规则，上面叙述的其实基本上就是一个这个啊一个垂直符号。然后呢，再7个字，7个字之后这边有个空白，再7个字，哦，再一个垂直符号，反正它规则一定要，然后呢，一定要是靠右对齐，哈，哦，1个、2个、3个、4个，哈，哦，4个字啊，所以4个输出。那底下跟上面不一样的话，就是
这边是靠右，这边是靠左。OK 啊，其实结果只有加一个小于符号而已了哈，其他啊基本上都一样。OK 哈，这个小于符号的话呢，那当然你如果要参考答案哈，上面这边有哈。那最重要的话呢，就是无论你是输入那个整数啊，还是浮点数的话哈，你可以用那个 EVAL 哈 ，E V A L 去转型。哦，那另外的话呢哈，如果你要靠左对齐的话，记得呢。只差别就是上面冒号后面加一个小于符号啊，记得是要放在对的地方上面，这样就 OK 了哈。那再来的话呢，请各位哈再看一下那个104哈，这个圆形面积计算这一题 ，OK 好，那我把画面还给各位哈。